冰啊！哎，是你在密我哦！害我终于不敢那边。哎，安怎走到那边？那边逆向哎！在这里啊！是哦，是哦，赶快回家啊！哎，我钓完这个去了，我就用一点点而已。哎，我怕下雨啊，刚好被你看到我钓大鱼。一个吃啊！蛮大的。